我们在这个管理上的浪费其实是非常大的。我给你讲个故事啊，这个好玩的故事就是好多年前我就去帮一个企业，帮完之后整个企业的进步非常的大。我一般看到你进步我就退出来了，因为主要是你做不是我做嘛，我就往后退了。退了2年之后，这个老板给我打电话，他说不行了，陈老师，我们发展到一个阶段又不行了，你得又来帮我们。我说出什么问题了？他说我们公司进步很大，我的进步也很大，我发现我的队伍进步不大，我现在讲什么他们都听不懂。他说你还是给我培训吧。我说好，我就去培训了。培训了2天，然后他们全公司的员工管理者都跟我说，陈老师你就别给我们上课了，你关键是给老板上课吧。这个其实是他自己什么都没搞懂。然后我就回去找老板吧，我说其实这个主要的问题好像说都在你这儿。他说没有啊，他说我讲的东西我觉得都讲清楚了，我不知道为什么他们像笨得像猪一样都听不懂。然后我跟员工上课的时候，员工就说陈老师你去教他们吧，你讲的我们都听懂了，他讲的都是鸟语，我们根本就听不懂。所以当时这个笑话就在咨询界就被传出来了，叫做猪鸟对话，就是当时被命名，其实就是我自己的亲身案例。那为什么老板讲的话下属听不懂？很大的原因就是我们没有把自己要讲的东西讲清楚，所以他不能够执行。我每次去到那个老板那里，他就说他比较喜欢这个某一个年轻人。我问他为什么喜欢，他说这个小伙子有悟性。我就怕了。那也就换个角度说，其实他的东西大部分人听不懂，得有一个有悟性的人才听得懂。所以你就会发现我们很多老板就会只习惯于用1、2个人。就他为什么只习惯于用1、2个人，你们也别生气，因为他发现只有这1、2个人能听懂他说什么。其实我们有些时候你如果是这样，你就会发现你的整个管理，你所有的效率就会局限于这1、2个人，因为只有他能够转译你老板的话。所以问题不出在于你的下属行不行，问题出在于说你讲不清楚。那我们第二个，为什么我会用领会这个词？你有没有发现说我们在管理当中，我们常常需要深刻领会领导意图。你一用领会这个词，就会出现2种情况，非常可怕。第一种情况就是过度诠释，也就是领导不是这个意思，但是因为他加了领会，所以他就把他的意思加进去了，然后你就会发现领导的指令执行起来就会偏差了。所以这就是领会的词。那么还有一个词就是揣摩，这个是秘书比较多做的动作。他就会常常说，陈老师你今天不要来。我问他为啥不来，他说我觉得今天老板不高兴，你不要来，你来了你所有东西都没有效果。我们在衡量一个员工的时候，我们不要去衡量说他本身对老板的这个理解，我们一定要衡量他对于这个目标的这个贡献，我们一定要关注这个话题。如果说他对老板的理解不能转化为对目标的这个理解，然后你的整个公司都会陷入到揣摩、领会和悟性这个特征上去，整个公司的效率和绩效和能力就会降下来，它实际上就会被拉低了。所以这是一个比较需要大家一定要注意的问题。所以我们来需要解释这个部分，就是在谈这个。所以我第一个告诉各位怎么理解管理的定义，大家一定要记住，我们的管理定义一定要解决组织决策跟管理决策的区分，一定要注意这个东西。你们很喜欢做的是组织决策，讲目标、讲资源、讲权力、讲绩效，大家记住，讲这4样东西都叫组织决策。我现在只需要你做一件事情，在管理上就是讲你直接下属他最重要做的事情是什么，就讲这个。所以很多时候他们会认为说我的管理绩效会高一点，那我的管理绩效很简单，就是我直接告诉你说这件事情我们要做什么就可以了，然后你就朝着这个方向去做，其实就是这个概念。所以这是这个定义的第一个理解。我们在讲管理当中，我们核心的就是围绕2个东西去做的，一个叫做工作目标，一个叫人的价值。就你永远都是在做这2件事情，你这个不要忽略掉它，那你就可以把管理工作本质的东西就做出来。